美国空军的 F-15战斗机永久离开日本，然而却没有合格的替代者，这样的尴尬场面今后还会出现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全少。据美国战区专栏报道，美国空军最早将于11月开始在日本的冲绳岛加手纳空军基地削减 F-15CD 这款重型战斗机。更尴尬的现实是，美军会选择其他地方的第4代或者第5代战斗机的分队轮换进驻该基地。也就是说，美军并没有解决驻日美军战斗机的替代型号问题。美国空军发言人斯特凡内克证实，作为空军现代化计划的一部分，美军正在退役已经服役30多年的老化的 F-15CD 战斗机。从10月1日开始，2年内开始分阶段的撤出部署在加手纳空军基地的 F-15CD 中队。这2个中队目前总共有大约48架飞机。美军计划临时部署的战斗机包括 F-22或者是 F-35隐身战斗机。但是由于美国空军先进战机的数量不足，他们也面临着选择的困境。F-22已被建议作为前6个月轮换的机型，但考虑到美军可以进行战斗值班的 F-22总共不足150架，长期在日本驻守48架是一个痛苦的决定。而且 F-22因为作战半径不足，战场态势感知能力存在着某些缺陷，并不能很好的适应太平洋方向的日常战备任务。F-35A 的情况也差不太多，主要是其装备数量和飞行性能并不是代替 F-15CD 的优先选择。美军需要综合性能超过 F-15CD 的战斗机机型，其主要的考量包括作战半径和飞行速度等方面要达到基本要求。斯特凡内克说道，虽然我们还没有就长期解决方案做出决定，但所有正在考虑的提案都包括了其性能要优于 F-15CD。 那么用于替换 F-15CD 的机型呢，除了 F-22、F-35这些隐身战机以外， F-15的最新版本 F-15EX 也在选择的范围内。一些官员曾经表示，希望 F-15EX 能够进驻加手纳空军基地。然而，美国空军此前将 F-15EX 的采购量从144架减少到了80架，让这种选择呢也面临着困境。对于美国从日本撤出 F-15CD 的决定，外界普遍认为，某种程度上，因为该基地在发生战争时特别容易受到中国导弹的打击，这也推动了美军在亚太地区作战理论的变化，这也影响到了未来派遣到海外的战斗机部队的设置和安排。另外， F-15CD 的作战性能已经落后于中国装备的歼十 C、苏35、歼十6和歼20等先进战机，这也是让美国空军下定决心将其转移的重要因素之一。不过，如果在撤出 F-15CD 之后没有合适的替代方案，那又将会威胁到美国与日本的关系。然而，轮换战斗机分遣队的计划显示，没有迹象表明欧洲对类似前沿部署战斗机部队的需求会很快减少。你也可以理解为，美国人并没有把向日本派驻先进战斗机当成最优先的事项。那么我们应该如何看待美国驻扎在日本的 F-15CD 战斗机退役或转到其他军事基地的事件呢？首先，这次退役事件证明美国空军决定进行老旧战机的淘汰是玩真的，其迫切程度甚至到了不惜牺牲日本安全感的程度了。
这对中国而言可不是什么好事。其次，美国空军战斗机换装计划的确面临着困境，要替代 F-15CD 战斗机的机型还真的不好找。美国的 F-22隐身战斗机的大小和 F-15CD 差不多，然而该机的航程太短。那么另一款隐身战机 F-35也不能够完全用于替代 F-15CD， 因为它不仅飞行速度慢，载弹量还很少，也构成了相当大的问题。只有 F-15EX 还算得上是较为合适的机型。不过，这款战机还存在着一个严重的问题，那就是采购数量严重不足。最后，美国在下一代战斗机研制成功之前，需要面对在战斗机性能方面开始落后于中国的现实。如果要问美国什么战斗机最适合替代在日本部署的 F-15CD， 最佳答案是还没有正式确认研制公司的 NGAD 战斗机，因为这款战斗机才是针对亚洲环境开发的下一代隐身战斗机。美国空军的 F-15CD 从日本的撤出，的确刺激了很多人的神经，但是并没有完全体现美国的焦虑。总之，中美在战斗机领域的竞争，必然会涉及到美国驻日本的军机，某些看点也会比较有意思。我们可以继续观察美国人的选择，因为从目前的情况看，美国人的选择不多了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